这台从世界上最长的港珠澳跨海大桥开过来的路虎揽运，原本打算带家人去秋游的，没想到刚下高速车辆就趴窝了。车主立刻打电话咨询了当地的 4S 店，4S 店说这是空气减震漏气，这种情况修不了，只能2条一起换，报价28800，同时还要等3天才能交车。车主等不了那么久，于是掏出手机，通过视频联系到我，得知我们不但品质有保障，还可以当天修好交车，不满意分文不收。于是二话不说，直接就开车过来。都看到这里了，一个红心对你来说只是举手之劳，但对我来说却是最大的支持。就这样，不到1盏茶的功夫，减震就修复好了。最后车主为了感谢我，解决他燃眉之急，还给我塞了一个大红包。你们说我该不该收？评论区讨论一下。